中国全部的成语都在这里，给孩子留着吧。2018年7月10日由书法艺发表于资讯。开口说英语，生活英语一千句。http://www.nfu.edu.tw/quiz/lifeing.htm I'm in a hurry. Pause. 初级生活英语一横线一百句。0:20, 1:31 Unmute. 中国的成语都在这里了，千万得给孩子留着。一数字成语。I see. 一唱一和，一呼百应，一干二净，一举两得，一落千丈，一模一样，一报十寒，一心一意，一败涂地，一本正经，一臂之力，一尘不染，一见如故，一箭双雕，一脉相承，一目了然，一窍不通，一视同仁，一泻千里，一草一木，一成不变，一帆风顺，一鼓作气，一哄而散，一如既往，一丝不苟，一言难尽，一衣带水，一朝一夕，一针见血，一知半解，一表人才，一波三折，一步登天，一筹莫展，一触即发，一刀两断，一技之长，一蹶不振，一劳永逸，一鸣惊人，一念之差，一贫如洗，一气呵成，一清二白，一扫而空，一席尚存，一厢情愿，略胜一筹。我明白了。两败俱伤，两虎相斗，两面三刀，两全其美，两小无猜，两袖清风，进退两难，三长两短，三顾茅庐，三令五申，三生有幸，三思而行，三头六臂，三心二意，三言两语，半夜三更入目，三分火冒，三丈三天打鱼，两天晒网。二四海为家，四分五裂，四面楚歌，四通发达，四平八稳为基，四福四海升平。 I quit. 五彩缤纷，五光十色，五湖四海，五花八门，五颜六色，五体投的，五脏六腑，五谷丰登，学富五车，五雷轰顶。我不干了。六神无主，六亲无靠，六月飞霜，六根清净。三七零八落，七拼八凑，七上八下，七手八脚，七嘴八舌，七窍生烟，七情六欲。 Let go. 八面玲珑，八面威风，半斤八两，胡说八道，八仙过海，各显神通。放手。九死一生，九牛一毛，九霄云外，九牛二虎之力，含笑九泉。四十拿九稳，十年寒窗，十全十美，十万火急，十指连心，十冬腊月，神气十足。 Me too. 百无禁忌，百川归海，百毒不厌，百发百中，百废俱兴，百感交集，百花齐放，百口难辩，百炼成钢，百年不遇，百年大计，百思不解，百战百胜，百依百顺，百折不挠，百孔千疮精神，百倍百尺竿头，更进一步，百闻不如一见。我也是。千变万化，千差万别，千锤百炼，千方百计，千呼万唤，千军万马，千军一法，千里迢迢，千门万户，千难万险，千篇一律，千千万万，千秋万代，千山万水，千丝万缕，千头万绪，千辛万苦，千言万语，千真万确，千奇百怪，千姿百态，千绿衣的，千绿一失，千载难逢，千难万险，横扫千军。五万水千山，万无一失，万众一心，万紫千红，万死一生，万籁俱寂，瞬息万变。 My God. 二动物名称成语。天哪。鼠鼠目寸光，鼠肚鸡肠，鼠窃狗盗头，鼠忌气爆头，鼠窜张头，鼠目。六胆小如鼠。 No way.牛牛鬼蛇神，牛刀小试，牛顶抨击，汉牛冲动，对牛弹琴，九牛一毛。不行。气壮如牛，牛毛细雨泥，牛入海。七虎虎视眈眈，虎口鱼身，虎头虎脑，虎背熊腰，虎头蛇尾，虎落平阳。 Come on.
虎穴龙潭放虎归山潭虎色变如虎天意起虎南下为虎座昌。来吧，赶快。八，与虎谋皮藏龙卧虎虎甲虎威羊入虎口狼吞虎咽龙行虎步。Hold on。龙吟虎啸龙争虎斗龙盘虎踞龙腾虎跃升龙火虎降龙伏虎。等一等。兔。兔死狐悲兔死狗烹角兔三哭鸟飞兔走守株待兔。九龙龙腾虎跃龙飞凤舞龙马精神龙凤呈祥化龙点睛来龙去脉。I agree。攀龙附凤群龙舞手望子成龙车水马龙人中之龙夜公好龙。我同意。降龙伏虎老太龙中比走龙蛇龙潭虎穴。十蛇蛇蝎心肠化蛇天足金蛇入草龙蛇混杂杯弓蛇影牛鬼蛇神。Not bad。 打草金蛇须鱼尾蛇比走龙蛇春影秋蛇。还不错。马马到成功马不停蹄马革果失意马当先老马仕途汗马功劳。十一万马齐喑一马平川天马行空快马加鞭走马看花信马游江。Not yet。 蛛丝马迹兵荒马乱万马奔腾犬马之劳单枪匹马招兵买马。还没。人仰马翻人困马乏鞍前马后人强马壮猴年马月青梅竹马。十二心猿意马悬崖勒马千军万马香车宝马指鹿为马害群之马。See you。 厉兵秣马塞翁失马盲人瞎马脱缰之马金戈铁马。再见。羊羊指虎皮羊肠小道羊入虎口亡羊补牢虎入羊群顺手牵羊。十三猴猴年马月木猴儿冠尖嘴猴腮杀鸡下猴杀鸡颈猴。Shut up。 鸡鸡毛蒜皮鸡鸣狗盗鸡飞蛋打鸡犬不宁鸡犬不留鸡犬升天。闭嘴。闻鸡起舞杀鸡下猴杀鸡取卵偷鸡摸狗鹤立鸡群小肚鸡肠。十四鼠肚鸡肠呆若木鸡。So long。 狗狗急跳墙狗尾续貂狗仗人势狗血喷头犬马之劳猪狗不如。再见。兔死狗烹鼠窃狗盗狼心狗吠狐朋狗有狐群狗党偷鸡摸狗。十五画虎类狗鸡犬不惊鸡零狗碎。 Why not。 猪猪屠西勇猪狗不如杀猪宰羊风使长蛇凤头猪肚蠢笨如猪。好呀。鸟鸟进宫藏笨鸟先飞如鸟兽散小鸟依人惊弓之鸟飞禽走兽。为什么不呢？十六凤毛麟角鸦雀无声燕雀安知鹤唳鸡群鹤发童言风声鹤唳。Allow me。莺歌燕舞草长莺飞真禽异兽衣冠禽兽燕语莺声雀巢鸠占。让我来。鹦鹉学舌蜻蜓点水欢呼雀跃鸦雀无声鹏程万里一箭双雕。十七风声鹤唳鹤发鸡皮鹤发童言鹤唳鸡群麻雀虽小五脏俱全。Be quiet。 螳螂捕蝉黄雀在后生玉雀起引阵直可雁过拔毛鸟枪换炮。安静点。兽困兽犹斗如鸟兽散人面兽心飞禽走兽真禽异兽衣冠禽兽。十八洪水猛兽狼吞虎咽猫鼠同眠黔驴技穷一丘之河管中窥豹。Cheer up。狼心狗肺狼烟四起狼子野心狼狈不堪狼狈为奸豺狼成性。振作起来。豺狼当道引狼入室鹿死谁手中原逐鹿象牙之塔盲人摸象。十九声名狼藉杯盘狼藉豺狼成性狐疑不绝黔驴技穷鹏程万里。
Good job. 鱼虫金蚕脱壳蝇头为粒花飞蝶舞堂壁挡车鱼跃鸟飞如鱼得水。做得好。独占鳌头井底之蛙瓮中捉鳖虾冰蟹将鹬蚌相争成鱼落雁。二十。飞蛾扑火金蝉脱壳鸡闻尘雷蝉弓折挂蚕食鲸吞蜻蜓点水。Have fun. 螳臂挡车蛛丝马鸡螳螂捕蝉黄雀在后鱼目混珠蜂拥而至。玩得开心。蛊惑人心误腐重生漏网之鱼海市蜃楼啼溃蚁穴蚕食鲸吞。二十一。含有两个动物名称的成语。How much? 鹤立鸡群鸡鸣狗盗鹬蚌相争蚕食鲸吞蛛丝马鸡龙争虎斗龙马精神龙飞凤舞龙腾虎跃龙香虎步龙潭虎穴龙跃凤鸣车水马龙指鹿为马兔死狐悲鸡犬不宁心猿意马狼吞虎咽。多少钱？三代植物成语。二十二，开花结果斩草除根顺藤摸瓜披荆斩棘奇花异果头桃报李粗枝大叶春兰秋菊火树银花叶落归根结外生枝李代桃江树大根生瓜熟地落根生地故柳暗花明桃红柳绿瓜田里夏风扫落叶不薄疏立出水芙蓉一枕黄粮食入草芥雨后春笋昙花一现明日黄花横生枝节草间人命草木皆冰桑榆木槿黄粱美梦荆棘丛生花枝招展豆蔻年华天女散花如火如荼名列前茅井上天花胡轮吞枣火中取栗目光如豆沧海一粟胸有成竹春暖花开三顾茅庐室外桃源鸟语花香风吹草动鸡毛蒜皮繁花似锦芥花现佛滚瓜烂熟枯木逢春望梅止可拔苗助长五谷不分花容月貌叶落知秋树大招风藕断丝连萍水相逢草长莺飞花团锦簇。I'm full. 四代人体成语。我饱了。面无人色心旷神怡耳熟能详心花怒放蒙头转向满面春风屈指可数满目疮痍铁面无私令人乏指出人头地魂不附体食不果腹不绝于耳爱不释手面黄肌瘦口干舌燥披头盖脸提心吊胆平头论足肺腑之言心口如医身外之物足不出户手无寸铁心事重重满腔热忱促膝谈心信手拈来灭顶之灾令眼相看心风邪雨喜笑颜开大打出手失之交臂汗流浃背光彩夺目心惊肉跳面红耳赤拳打脚踢鹤发童颜赏心悦目抓耳挠腮浓眉大眼血肉相连毛骨悚然手足无措眼人耳目铁石心肠病入膏肓沁人肺腑血流成河口若悬河面不改色眉飞色舞两手空空信口开合垂头丧气满腹牢骚燃眉之急挖空心思绞尽脑汁义愤填膺引人注目泰山压顶皮开肉绽心灵手巧举手投足点头哈腰肥头大耳心腹之患心心相印唇齿相依骨肉相连至亲骨肉涂肺唇舌痛入骨髓趾高气扬精疲力尽目不暇皆破口大骂闭目塞听扬眉吐气怒发冲冠切齿痛恨掩耳盗铃并从口入扣人心弦浪子回头成竹在胸不堪回首眼明手快胆战心筋膜拳擦掌慈眉善目眉头眉脑肝肠寸断耳目众多肝胆相照恨入骨髓感人肺腑了如指掌眼花缭乱骨瘦如柴脚踏实地夺眶而出惊心动魄俯首听命接踵而来挺身而出唾手可得咬紧牙关为国捐躯良药苦口吊以清心恨之入骨耳聪目明唇亡齿寒头重脚轻粉身碎骨蓬头垢面五脏六腑咬牙切齿血口喷人腹背受敌肝脑涂的沁人心脾尽在眉睫情同手足
足眼高手低，目瞪口呆，胸无点，莫头重脚轻，手足情深，口是心非，眼疾手快，耳闻目睹，头破血流，眉清目秀，袖手棒关，口出不逊，七嘴八舌交头接耳，手无缚鸡之力。二十三五待方位成语。 I'm home。旁若无人，前车之鉴。旁敲侧击，人间地狱节。外生之福如东海，马放南山。居高临下，蒙在鼓里。前呼后拥，外柔中刚。前仰后合，上蹿下跳。东张西望，走南闯北。自里行间，左右开弓，转战南北。后起之秀，内固之忧。掌上明珠，雨后春笋。梁上君子，泰山北斗袖手旁观。大敌当前，追处囊中。左邻右舍，上漏下失，左顾右盼，里勾外连，天上人间，秀外慧中，天南地北，内外交困，举国上下，东窗事发，下不为例，苦中作乐，绵里藏针，稳操左卷，名列前茅，力争上游，后来居上至之，脑后南征北战，里应外合，外强中干，南来北往，安内攘外，说东到西瞻，前顾后左右为难，中流砥柱，坚不容法，天下大乱，江东父老日薄，西山已绝，后患九霄云外，游戏人间，喜出望外，外圆内方，东临西沼，内忧外患，城前壁后，彻里彻外，深东及西，俯仰之间。我回来了。六带色彩成语。二十四黄金时代，白雪皑皑，乌烟瘴气，皓首穷金，青面獠牙，苍然如戟，金光灿烂，红颜薄命，白发苍苍，花里胡哨，五黄六月，一碧万顷，明眸皓齿，一寸丹心，火树银花，炉火纯青，须眉交白，人老珠黄，红男绿女白，纸黑字苍松，翠柏绿水，青山碧血，丹心白云苍，狗朱唇，皓齿面红，耳赤，五光十色，青红皂白，五彩缤纷，五颜六色，一碧千里，万紫千红，花红柳绿，翠色玉流，姹紫嫣红。 I'm lost。 七叠字成语。我迷路了。亭亭玉立，姗姗来迟，栩栩如生，欣欣向荣，欣欣作态，洋洋得意，绵绵不绝，进进乐道，虎视眈眈，来势汹汹，生机勃勃，热气腾腾，炯炯有神，沾沾自喜，头头是道，一一惜别，节节败退，比比皆是，飘飘欲仙，井井有条，愤愤不平，小心翼翼，死气沉沉，大名鼎鼎，滔滔不绝，步步登高，夸夸其谈，花花公子，娓娓动听，历历在目，窃窃私语，威风凛凛，喜气洋洋，天网恢恢，神采奕奕，摇摇欲坠，奄奄一息，念念不忘，跃跃欲试，循循善诱，人人自为，斤斤计较，心心相印，白发苍苍，白雪皑皑，气势汹汹，人才济济，得意洋洋，三三两两，沸沸扬扬，纷纷扬扬，郁郁葱葱，昏昏沉沉，断断续续，战战兢兢，羞羞答答，浩浩荡荡，家家户户，歪歪扭扭，吞吞吐吐，轰轰烈烈，庸庸碌碌，隐隐绰绰，星星点灯。二十五八带步字成语。 My treat。 不由自主，不谋而合，不寒而栗，不同凡响，不甘示弱，不知深浅，不露声色，不择手段，不足畏其不绝，于而不可思议，不共戴天，不计其数，不可收拾，不约而同，不知去向，不学无术，情不自禁，恬不知耻，弱不禁风，爱不释手，怒不可遏，力不从心，辞不达意，猝不及防，名不虚传，祸不单行，死不悔改，时不我待，下不为利，义不容辞，身不可测，机不可失，参差不齐，萎靡不振，纹丝不动，惶恐不安，一尘不染，连绵不断，疲惫不堪，坎坷不平，坐立不安，一毛不拔，表里不一，寸步不让，欲罢不能，无所不有，放荡不羁，犹豫不决，锲而不舍，赞叹不已，愁眉不展，绵绵不绝，按兵不动，川流不息，截然不同，措手不及，屡交不改，原封不动，形影不离，络绎不绝，华而不实，揣测不安，坚忍不拔，从容不迫，经久不息。我请客。九带人字成语。二十六
人心涣散，人生如梦，人情冷暖，人地生疏，人面受心，人困马乏，人才济济，人浮于事，人才辈出，人尽其才，人命关天，人声鼎沸，人所共知，人饥罕至，人烟稠密，人各有志，人之常情强，人所难与，人为善，为人师表，盲人瞎马助，人为乐耐，人寻味庆，人心疲于人之力耸，人听闻痴，人说梦任，人为贤高，人义等成人之美，先人后己，托人下水，引人注目，不尽人情的广，人惜振奋，人心差强，人意风云，人物惨无人道，大快人心事，在人未深入，人心不醒，人事家破，人亡快至，人口风土，人情狗仗，人事荒无人烟，地利人和，治病救人，冷与冰，人舍己为人，以貌取人，目中无人达，官贵人出口，伤人嫁祸于人，不甘后人仗是欺人，睹物思人，盛气凌人，百年树人，平易近人，先发制人，是同路人。 So do I 十想的成语。我也一样，想了又想，朝思暮想，苦苦的想，苦思冥想，静静的想，静思默想。二十七想的周全，深思熟虑，想的混乱，胡思乱想，想得厉害，浮想联翩。 This way 想得很多，左思右想，想得荒唐，痴心妄想，想得离奇，异想天开。这边请。十一多的成语。二十八观众多，座无虚席，贵宾多，高朋满座，人很多，摩肩接踵。 After you人才多，人才济济，兵马多，千军万马，事物多，林林总总。您先色彩多，五彩缤纷，类别多，千差万别，困难多，千辛万苦。二十九话儿多，滔滔不绝，读书多，博览群书，见识多，见多识广。 Bless you变化多，千变万化，走得多，走南闯北，颜色多，五颜六色。祝福你。花样多，五花八门。三十。十二，带有看得近义词的成语。Follow me。见多识广，望而生畏，察言观色，一视同仁，一览无余，高瞻远瞩，坐井观天，举世瞩目，管中窥豹，左顾右盼。跟我来。十三含有一对近义词的成语。三十一惊心动魄，争奇斗艳，生龙活虎，添油加醋，降龙伏虎，争权夺利，高楼大厦，狂风暴雨，满山遍野，翻江倒海，怪模怪样，明知明高，五颜六色，千言万语，无边无际，一清二楚，火烧火燎，千变万化，唉声叹气，接二连胜，星罗棋布，翻云覆雨，道听途说，摩拳擦掌，如花似玉，慈眉善目，争分夺秒，地动山摇，无忧无虑，风驰电掣，报仇雪恨，酒囊饭袋，咬文嚼字，无依无靠，山崩的裂，海阔天空，无精打采，流言蜚语，谨言慎行，赤手空拳，日积月累，天之家业，品头论足，心灵手巧，口干舌燥，心旷神怡，难分难解，感恩戴德，欢蹦乱跳，风平浪静，千姿百态，不声不响，涂脂抹粉，伤天害理，大摇大摆，颠三道四，捕风捉影，天专家瓦平心静气，抓耳挠腮，不偏不倚，见多识广，察言观色，高瞻远瞩，左顾右盼，调兵遣将，粉身碎骨，狂风暴雨，旁敲侧击，改朝换代，道听途说，千辛万苦，眼疾手快，生龙活虎，惊天动地，七拼八凑，胡言乱语。 Forget it 十四含有两对近义词的成语。休想
深思熟虑真凭实据灵丹妙药凶神恶煞心满意足街头巷一翻山越岭金雕细刻身拉硬扯琼楼玉宇层峦叠嶂心烦意乱崇山峻岭奇形怪状惊涛骇浪装模作样摇头晃脑文从自顺改朝换代通风报信能说会道甜言蜜语分门别类追根究底虚情假意幸灾乐祸通情达理丰功伟绩歪开门邪道深情活捉离乡背景豪言壮语汪洋大海琼浆玉意斩尽杀绝算了三十二十五含有一对反义词的成语 Good luck 出神入化横七竖八来龙去脉浓妆淡抹逆来顺受朝秦暮楚有恃无恐天经地义转为为安若明若暗弄巧成拙福老西又故此诗笔气暗投明因小诗大自始至终七上八下逢凶化吉舍己为人必时急需大公无私走南闯北取长补短除暴安良顶天立地大财小用古为今用夫唱妇随有气无力殊途同归异曲同工南辕北辙朝令夕改今非昔比同床异梦鬼斧神工异口同声大手大脚从头到尾改邪归正惹是生非弄假成真远亲近灵前仰后和天寒地动先斩后奏功败垂成若隐若现反败未胜铺天盖的气就徒心以逸待劳化整为灵积少成多年轻怕重其死回身以功为首争先恐后横眉立目苦尽甘来东倒西歪官逼民反前赴后继公报私仇水深火热前呼后拥东倒西歪眼高手低口是心非头重脚轻有头无尾前聚后宫东逃西散南辕北辙左顾右盼积少成多同甘共苦半信半疑大才小用先人后己有口无心弄假成真举足轻重南腔北调声东极西转为为安东倒西歪反败未胜以少胜多由此及彼祝好运十六含有两对反义词的成语三十三神出鬼没人小鬼大南来北往此起彼伏好意恶老有名无实喜新厌旧今天伟的你死我活古往今来凶多吉少大同小异寒来暑往生死存亡悲欢离合盛衰荣辱轻重缓急是非曲直后此薄彼深入浅出先功后思死去活来有始无终藏头露尾前因后果必时就需送往迎来扶若一强先人人后几春华秋实天南地北必重就轻外强中干吉凶祸福 I decline 十七含有敬意反义词的成语我拒绝摇头摆尾返老孩童欢天喜地瞻前顾后同生共死惊天动地说长道短寻死觅活昏天黑的挑肥拣瘦开天辟的街头巷尾同甘共苦冷嘲热讽尔虞我诈横冲直撞左顾右盼新仇旧恨大街小巷东张西望阴差阳错左思右想天罗地网长欲短叹南腔北调明争暗斗东奔西跑手舞足蹈身离死别来宗去鸡东躲西藏南征北战鬼使神差天崩的他三十四反义成语 I promise 爱财如命挥金如土异口同声众说纷纭既然无声鸦雀无声我保证爱不释手气若必击半途而废坚持不懈高瞻远瞩鼠目寸光三十五一丝不苟粗枝大叶博古通今坐井观天 Of course 敬意成语当然了百发百中百步穿杨急功近利急于求成不明一钱一贫如洗三十六不求甚解囫囵吞枣白日做梦痴心妄想东倒西歪东浮西倒Slow down. 熙熙攘攘，熙来攘往，博古通今，博古知今。慢点。十八，各自相同的成语。三十七。
古色古香，天兵天将，不死不活，稳扎稳打，任劳任怨，有始有终，无穷无尽，大模大样，自高自大，破罐破摔，大喊大叫，自作自受，偏听偏信，本乡本土，有声有色，群策群力，虎头虎脑，无依无靠，毛手毛脚，人山人海，载歌载舞，问声问气，如泣如诉，问长问短，若隐若现，不慌不忙，难解难分，久而久之，如醉如痴，活灵活现，无影无踪，无拘无束，同心同德，无声无息，无边无际。 Take care. 19. 带兵器的成语。保重。兵不血刃者，戟沉沙，单枪匹马当头棒，鹤心如刀，角龟心似剑，当头一棒，剑拔弩张，鸣枪暗箭，戟指怒目强，弩之末一箭双雕，禽星箭胆鸟进攻，藏灵阵魔枪，唇枪舌战王，戟的矛剑在弦上，短兵相接，借刀杀人，心如刀割口蜜，腹剑盘马弯弓，无地放矢，加枪带棒，自相矛盾，杯弓蛇影，枕戈带弹，金弓之鸟图穷，比剑同是操戈，有的放矢，刀光剑影，大刀阔斧，大动干戈。38。20。四季。They hurt。春天阳春，三月春光明媚，春回大地，春暖花开，春意盎然，春意正浓，风和日丽，春花烂漫，鸟语花香，百鸟鸣春，百花齐放，莺歌燕舞。伤口，疼。万紫千红，春雨如油，生机勃勃，春色满园，春意盎然，和风细雨。39。夏天，赤日炎炎，烈日炎炎，骄阳似火，挥汗如雨，大汗淋漓，鸟语蝉鸣，万木葱茏，枝繁叶茂，莲叶满池。Try again。秋天，秋高气爽，天高云淡，秋风送爽，秋菊怒放，秋菊傲骨，秋色迷人，秋色宜人，金桂飘香，果实累累，北雁南飞，满山红叶五谷，风灯芦花飘扬。再试试。冬天，天寒地冻，北风呼啸，滴水成冰，寒冬腊月，瑞雪纷飞。40。冰天雪地，冰封雪盖，漫天飞雪，白雪皑皑，冰封大地。Watch out. 21。时辰。当心。早晨，东方欲晓，旭日东升，万物初醒，空气清醒，雄鸡报晓，晨雾弥漫。41。晨光绚丽。What's up?中午，烈日当头，丽日凌空，艳阳高照，万里无云，碧空如洗。有什么事吗？傍晚，日落西山，夕阳西斜，残阳如血，炊烟四起，百鸟归林，华灯初上，夜幕低垂，日薄西山。42。夜晚，夜深人静，月明星稀，夜色柔美，夜色迷人，深更半夜，漫漫长夜。Be careful.22。花草树果。注意。花花红柳绿，花色迷人，花香醉人，花枝招展，百花齐放，百花盛开。43。百花争艳，绚丽多彩，五彩缤纷，万紫千红，春暖花开，鸟语花香，姹紫嫣红，花红柳绿，百花争艳，锦上添花，火树银花，昨日黄花，春花秋月，过时黄花，花团锦簇，花枝招展。 Bottoms up。 草绿草如茵，一碧千里，杂草丛生，生机勃勃，绿油油。干杯，见底。树苍翠挺拔，郁郁葱葱，枯木逢春，秀丽多姿，青翠欲滴林海，雪原耸入云天。44。山寸草不生，山清水秀，青山绿水高耸入云，崇山峻岭，山明水秀，山穷水尽，大好山河，刀山火海，地动山摇，高山深涧，悬崖峭壁，峰峦雄伟，漫山遍野，江山如画，锦绣山河，荒山野地。Don't move. 水水流湍急，水平如镜，高山流水千山万水，水滴石穿，水乳交融，滴水不漏，杯水车薪，洪水猛兽，流水无情。不许动。瓜果蔬菜清香鲜嫩，青翠欲滴果园飘香，果实累累，果实饱满。45。
鲜嫩水灵。Guess what? 23, 天气。猜猜看。雪大雪纷飞，大雪封山鹅毛，大雪漫天飞，雪瑞雪纷飞，风雪交加。46。雷电电光石火，雷电大作，惊天动地，春雷滚滚，电劈石及雷电交加。I doubt it. 雨阴雨连绵，牛毛细雨，秋雨连绵，随风飘洒，倾盆大雨，狂风暴雨，大雨淋漓，暴雨如注，大雨滂沱，瓢泼大雨，大雨倾盆，斜雨腥风，风雨交加，风调雨顺，枪林弹雨，风雨同舟，风雨无阻，和风细雨，狂风暴雨，满城风雨，春风化雨，风雨飘摇，斜风细雨，未雨绸缪。我怀疑风秋风送爽，金风送爽，北风呼啸，微风习习，寒风刺骨，风和日丽。47。云彩云满天，天高云淡，乌云翻滚，同云密布，九霄云外腾云驾雾，壮志凌云，风云变幻，风起云涌，行云流水，风卷残云，浮云蔽日，孤云野鹤，轰云托月，过眼云烟，烟消云散。I think so.日旭日东升，日上三竿一轮红，日日高三尺，艳阳高照，烈日当头，骄阳似火，日影西斜。我也这么想。天空碧空万里，浩浩长空，晴空万里，万里无云，碧空如洗。48。24，描写情况紧急的成语。I'm single.千钧一发，刻不容缓，迫不及待，十万火急，火烧眉毛，燃眉之急。我是单身贵族。25，源自于寓言故事的成语。49，鹬蚌相争，刻舟求剑，鹏程万里，守株待兔，掩耳盗铃，亡羊补牢，惊弓之鸟。Keep it up. 杯弓蛇影，抱薪救火。坚持下去。26，源自于历史故事的成语。50，安步当车，暗度陈仓，按图索骥，城门立雪，班门弄斧，兵不厌诈，三顾茅庐。Let me see. 27，首尾同字的成语。让我想想。为乎其为，神乎其神，天外有天，痛定思痛，数不胜数，举不胜举，人外有人，防不胜防，忍无可忍，闻所未闻。51。28，含有比喻成分的成语。Never mind.观者如云，挥金如土，铁证如山，爱财如命，稳如泰山，门庭若市谷，瘦如柴，冷若冰，霜如雷贯耳，守口如瓶，号如烟海，高手如林。不要紧。29，表示稀少的成语。52，不可多的凤毛麟角，九牛一毛，绝无仅有，空前绝后，寥寥无几，寥若晨星凝缺无烂，前所未有，屈指可数，三三两两，铁树开花，为乎其为，一鳞半爪，一丝一毫，百里挑一沧海，一粟千古绝唱。 No problem. 30，描写热闹繁华的成语。没问题。摩肩接踵，车水马龙，川流不息，纷至沓来，花花世界，举袖为云，挥汗如雨，络绎不绝，门庭若市，万人空巷，水泄不通，人声鼎沸，人欢马叫，人山人海，震耳欲聋，座无虚席。53。31，描写丰富繁多的成语。 That's all.包罗万象，琳琅满目，美不胜收，目不暇接，无奇不有，无穷无尽，无所不包，五花八门，眼花缭乱，洋洋大观，一应俱全，应有尽有，应接不暇，比比皆是，不可计数，层出不穷，绰绰有余，多多益善，多如牛毛，俯拾皆是，举不胜举，漫山遍野，星罗棋布，丰富多彩。就这样。32，描写说的成语。54，
直言不讳，无所顾忌，拐弯抹角，真心诚意，故弄玄虚，侃侃而谈，滔滔不绝，虚情假意，推心置腹，旁敲侧击，喋喋不休，慢条斯理，含糊其辞，振振有词，肆无忌惮，大言不惭，娓娓动听，绘声绘色，对答如流，自圆其说，闲言碎语。 Time is up. 33含有夸张成分的成语。时间快到了，怒发冲冠，一目十行，一日千里，一字千金，百发百中，一日三秋，不毛之的不计其数，胆大包天，寸步难行，一步登天，千钧一发。55描写人的成语。 What's new?一描写人物神态的，二描写英雄人物的，三描写友情的，四描写人心理活动的，五描写努力的。有什么新鲜事吗？六描写人物神态的，七描写人的容貌体态，八描写学习的，九描写人的语言的，十描写骄傲的。5611人多，12高尚，13杰出，14正气，15宽容，16著名，17尊贵，18助人，19荣耀，20有志气。 Count me on. 21有作为，22奋发，23忠诚，24坚定，25坚强，26节操，27真诚，28诚实，29虚心，30律仪。算我一份。31谨慎，32廉洁，33无私，34正直，35慷慨，36勇畏，37清高，38勤奋，39刻苦，40专心。5741有恒，42勇敢，43同甘苦，44公正，45奋勇，46和善，47严明，48明辨，49简朴，50节约。Don't worry. 51善良，52安分，53厚道，54仁慈，55温润，56忍耐，57团结，58齐心，59帮助。别担心。一描写人物神态的成语。58心旷神怡，心平气和，目不转睛，呆若木鸡，眉开眼笑，愁眉苦脸，愁眉紧锁，目瞪口呆，垂头丧气，嬉皮笑脸。 Feel better. 二描写英雄人物的成语。好点了吗？一身正气临危不惧，光明磊落，堂堂正正，大智大勇，力挽狂澜，急中生智，仰不愧天，镇定自若，化险为夷。59三描写友情的成语。 I love you. 推心置腹，肝胆相照，情同手足，志同道合，风雨同舟，荣辱与共同，甘共苦，关怀备注，心心相印，海誓山盟，拔刀相助，亲密无间。我爱你。四描写人心理活动的成语。60忐忑不安，心惊肉跳，心神不定，心猿意马，心慌意乱，七上八下，心急如焚。 I'm his fan. 五描写努力的成语。我是他的影迷。见贤思齐，名列前茅，平步青云，弃暗投明，弃旧图新，青云直上，水涨船高，痛改前非，突飞猛进，脱胎换骨，再接再厉。61描写人物神态的成语。 Is it yours? 神采奕奕，眉飞色舞，昂首挺胸，惊慌失措，漫不经心，垂头丧气，没精打采，愁眉苦脸，大惊失色，炯炯有神。这是你的吗？62描写人的语言的成语。 That's neat.口若悬河，对答如流，滔滔不绝，谈笑风生，高谈阔论，豪言壮语，夸夸其谈。这很好。八描写学习的成语。63学无止境，真才实学，学而不倦，发愤图强，废寝忘食，争分夺秒，孜孜不倦，笨鸟先飞，闻鸡起舞，自强不息，不甘示弱，全力以赴，力争上游，披荆斩棘。
Are you sure? 九，你肯定吗？描写人的容貌或体态的成语。六十四，闭月羞花，沉鱼落雁，出水芙蓉，明眸皓齿，美如冠玉，倾国倾城，国色天香，鹤发童颜，眉清目秀，和蔼可亲，心慈面善，张牙舞爪，愁眉苦脸，冰清玉洁，雍容华贵，文质彬彬，威风凛凛，老态龙钟，虎背熊腰，如花似玉，容光焕发，落落大方，骨瘦如柴，大腹便便，面黄肌瘦，其貌不扬，蓬头垢面，弱不禁风。To L have to 十描写骄傲的成语。非做不可吗？班门弄斧，孤芳自赏，居功自傲，目中无人，妄自尊大，忘乎所以为我独尊，自高自大，自鸣得意，自我陶醉，自命不凡，目空一切。六十五，十一人多。 He is my age。人山人海，人声喧哗，人声嘈杂，人如潮涌，摩肩接踵。他和我同岁。十二高尚。六十六，暗示不欺不同流俗，不欺暗示不忘沟壑，赤子之心得厚，流光高情远志高山，景行功德无量，厚德载物会心丸，直见为寿命金，金良玉敬老慈幼良，金美玉明德为新年，高德少前人栽树，后人乘凉，青天白日山，高水长石，金不昧玉洁松，真云中白鹤志士，人人鞠躬尽瘁，死而后已。Here you are. 十三，给你。尊贵。六十七，不虞之欲，不言而信，不恶而言，荣华富贵，山中宰相，师道尊严。No one knows. 十四，正气。没有人知道。一身正气无所畏惧，气冲牛斗气，冲霄汉，襟怀坦白气，撞山河气宇轩昂，气吞山河正气凛然，龙翔虎步，百战百胜，冲锋陷阵，英姿焕发，奋不顾身，奋勇当先，顶天立地，昂首挺胸，昂首阔步，赴汤蹈火，挺身而出，战无不胜，临危不惧，威震天下，面不改色，勇冠三军，骁勇善战，镇定自若，慷慨就义，大智大勇，仰不愧天，一视同仁，一清二白，大义灭亲，大公无私，义无反顾，堂堂正正，声明大义，童叟无欺，谦虚谨慎，廉洁奉公，毅然决然，正气凛然，正直无私，执法如山，刚正不阿，冰清玉洁，克己奉公，严于律己，两袖清风，忍辱负重，奉公守法，表里如一，斩钉截铁，头角峥嵘，忠心耿耿，忠贞不渝，凭借不宜高风亮节，捐低归功，虚怀若谷，豁达大度，鞠躬尽瘁，死而后已，一代风流，一世龙门，雍中皎皎，目不斜视，仰不愧天，一视同仁，正义凛然。六十八，十五，宽容。 Take it easy。海阔天空，含垢纳污，呼牛呼马，豁达大度，既往不咎，宽大为怀，宽宏大量，网开一面，息事宁人，下不为例，以德报怨，严以律己，宽以待人，知情达理。别紧张。十六，著名。六十九，草木之威，驰名中外，大名鼎鼎，德高望重，风云人物，功成名遂，功标青史，赫赫有名，举世闻名，如雷贯耳声，震寰宇，威望肃者。 What a pity. 十七，太遗憾了。杰出。七十，风流人物，风华正茂，芙蓉凤雏，盖世英雄，盖世无双，鹤立鸡群，鹤鸣之势，金榜题名，举世无双，绝世超伦，昆山片玉，人中之龙，首屈一指，铁中铮铮。 Anything else? 十八，助人。还要别的吗？江伯之助，解衣推食，救死扶伤，绝干分少，普度众生，轻财好施，设身处地，疏财仗义，为民请命，雪中送炭，与人为善，云行与师，仗义疏财，助人为乐。七十一，十九，荣耀。To be careful.
生荣死哀死的其所万古千秋万古流芳为国捐躯，一定要小心。二十有志气，七十二乘风破浪顶天立地鸿鹄之志，九天揽月夸父追日老昼福利老当益壮力真上游凌云之志猛志常在磨楚成真十载寒窗铁楚成真心小志大胸怀大志雄心壮志移山到海迎头赶上愚公移山争强好胜之难而进治国安民志在四方中流汲汲壮志凌云自立根深自强不息自求多福自时其力有志者是进城燕雀安知鸿鹄之志。Do me a favor. 二十一有作为。帮个忙好吗？大显神通大显身手大有作为大器晚成奋发有为公才公望后生可谓龙跃凤鸣鹏程万里前程万里如日方升。七十三。二十二奋发。Help yourself. 发愤图强奋发图强奋发倒立披荆斩棘闻鸡起舞我舞为扬。请用货自己来别客气。二十三忠诚。七十四。必写丹心不必抚越成人取义赤胆忠心赤心相待赤心报国倒结死一干脑徒的故旧不弃故见情深寒花晚节门心无愧心前至诚以身殉职忠心耿耿忠肝义胆。I'm on a diet. 二十四坚定。我在节食。从容就义海枯石烂坚持不渝坚韧不拔坚定不移雷打不动木人石心破釜沉舟锲而不舍誓死不二心坚石穿心如铁石之死迷他指天是日志坚行苦至死不变忠贞不渝言必信行必果一口咬定。七十五。二十五坚强。Keep in touch.艰苦卓绝宁死不屈铁石心肠威武不屈不屈不挠百折不挠百炼成钢。保持联络。二十六节操。七十六。冰魂雪魄冰清玉润冰清玉洁冰湖秋月高风亮节古井无波坚贞不屈俭可养廉建立思义宁为玉碎不为瓦全屈节乳命碎寒松薄手身如玉。Time is money. 二十七真诚。时间就是金钱。报诚守真诚心诚意讲信修睦金石为开开心建成披心相负披肝力胆仆玉魂金全全福音全心全意推诚相见推心致富真心实意。七十七。二十八诚实。Who's calling?表里如一开诚相见恪守不渝清心吐胆实心实意天人共建辟邪存诚心口如一胸无城府言而有信言行一致作言起行肝胆相照。是哪一位？二十九虚心。七十八。不耻下问不惊不乏功成不居功薄禅意好问则欲界交界操礼贤下士抛砖引玉谦让莫黄谦虚谨慎深藏若虚损之又损闻过则喜喜耳恭听虚怀若古训至时敏一尊就教载久问自则善而从不骄不躁功成不居喜耳恭听虚怀若古知之为知之有则改之无则加勉满招损谦受益。You did right. 三十律矣。你做得对。防疫如尘非一人任修心养性引咎自责之过必改自愧服如自怨自义。七十九。三十一谨慎。You set me up.爱惜羽毛化的围牢谨言慎行慎终追远守口如平林氏而聚林深履薄如林探渊如履薄冰奉命为谨三思而行小心谨慎小心翼翼瞻前顾后。你出卖我。三十二廉洁。八十。奉公守法富贵浮云廉洁奉公两袖清风先公后私义尘不染洗手奉职。
Can I help you? 33无私。我能帮你吗？大公无私，公正无私，顾全大局，捐低归公，开诚布公，克己奉公，磨顶放踵，舍己为人先，人后己，修身节行，先天下之忧而忧，后天下之乐而乐。81、34正直。Enjoy yourself。不愧屋漏大义凛然，风骨俏俊刚长，极恶光风霁月光明磊落，浩然之气襟怀坦白明镜，高悬手正步阿言气正信正大光明，手巾达全堂堂正正，为言为行行不更名，坐不改姓，行不由敬，仗义直言事无不可对人言。祝你玩得开心。35慷慨。82高义薄云慷慨解囊乐善好施。Excuse me, sir. 36勇卫。先生，对不起。见义勇卫路见不平，拔刀相助。83、37 Give me a hand. 帮帮我。公正。84不偏不倚大义灭亲情尽高悬替天行道天公地道天网恢恢疏而不漏。How's it going? 38勤奋。怎么样？发奋忘食分秒必争鸡鸣而起磨穿铁焰勤学苦练素心夜寐学而不厌缘木井枕又学壮行朝干系替指针朝系孜孜不倦坐以待旦手不释卷。85、39刻苦。I have no idea. 功苦实但苦心孤意囊萦照独任劳任怨埋头苦干卧薪尝胆悬梁刺骨养屋著书映月读书映雪读书勇猛精进引锥刺骨凿壁偷光折节读书。我没有头绪。40专心。86不敢旁骛不知肉味目不窥缘清耳而听清耳注目一心一意平气凝神全神贯注专心致志。I just made it. 41有恒。我做到了。持之以恒坚持不懈精卫填海始终如一始终不与水滴石穿。87世上无难事只怕有心人。I'll see to it. 42勇敢。我会留意的。出生入死奋不顾身赴汤蹈火浑身是胆临危不惧屡险如疑能征惯战排除万难前仆后继群威群胆杀敌至果舍死忘身视死如归所向无前挺身而出铜头铁额万死不辞万夫不当无所畏惧将龙伏虎一往无前意以当时以一当时义无反顾勇往直前勇猛果敢勇冠三军浴血奋战。88 43 I'm in a hurry. 清高。我在赶时间。超然物外超尘拔俗宠辱不惊孤芳自赏洁身自好倦戒之事落落难和特立独行与世无争。89 44 It's her field. 同甘苦。这是她的本行。风雨同舟患难与共同甘共苦同舟共济休戚相关休戚与共有福同享。90 45奋勇。It's up to you. 身先士卒一鼓作气一马当先纵横驰骋。由你决定。46和善。91和颜悦色和蔼可亲菩萨低眉善气迎人。Just wonderful. 47言明。简直太棒了。秋毫无犯铁面无私铁面御史。92 48明辨。What about you? 爱憎分明褒善贬恶火眼金睛信赏必罚羞与为武张善淡恶。你呢？49简朴。93
不一蔬食粗一粒食粗一蛋饭粗茶蛋饭二一二十饭糗如草金钗不群客勤客减千萝卜屋轻车减从食不重味因漏就减饮冰如薄 You owe me one 五十节约你欠我一个人情节衣缩食精打细算开源节流宽打窄用力行节约勤俭持家九十四省吃俭用细水长流修旧立废 You're welcome 五十一善良不客气设身处地于心何忍九十五五十二安分 Any day will do归行举步浑俗和光乐天之命神驱尺步数身自好随遇而安哪一天都行九十六五十三厚道 Are you kidding 情愿礼浅温柔敦厚你在开玩笑吧五十四仁慈九十七仁至义尽人言力博人心人文万家生佛Congratulations 五十五温润祝贺你平易近人软玉温香温良恭俭让温润而泽九十八五十六忍耐 I can't help it 忍气吞声忍辱含羞忍辱负重唾面自甘委曲求全我情不自禁五十七团结九十九打成一片二人同心其利断金坚如磐石精诚团结磐石之故同墙铁壁同心同德同心合意万众一心众志成城 I didn't mean it 五十八齐心我不是故意的和中共济戮力同心齐心协力群策群力通力合作同心协力一体同心一德一心一心一德重情义举一百五十九帮助 I'll fix you up 博施济众打抱不平济困扶危济弱扶倾解囊相助救困扶危相濡以沫下雨与人谢礼阴阳一强扶弱以沫相濡治病救人助我张目左提右切我会帮你打样的成语之最 Top 无孔不入最尖的针一日三秋最短的季节初级生活英语101/200句一字千金最贵的稿酬一毛不拔最吝啬的人101一身是胆胆最大的人一日千里跑得最快的马 It sounds great 金玉良言最贵重的话一目十行最快的阅读听起来很不错千钧一发最危险的时候一落千丈落差最大的瀑布102十全十美最完美的东西一尘不染最干净的地方 It's a fine day 一柱擎天最长的棍子一掷千金最浪费的行为今天是个好天一览无余最宽的视野一日三秋最短的季节103一文不值最便宜的东西羊肠小道最狭窄的路 So far, so good 天涯海角最远的地方天翻的覆最大的变化目前还不错无米之炊最难做的饭顶天立地最高的个子104天壤之别最大的差异包罗万象最大的气量 What time is it? 无可救药最重的疾病风驰电掣最快的速度几点了脱胎换骨最大的手术晴天霹雳最反常的天气105度日如年最长的日子无米之炊
最难做的饭。You can make it. 风驰电掣，最快的速度。无边无际，最大的地方。你能做到。取之不尽，最多的资源。度日如年，最长的一天。106。一本万利，最赚钱生意。一手遮天，最大的手。Control yourself. 顶天立地，最高的人。一言九鼎，最重的话。克制一下。轻如鸿毛，最小的人。107。冲得最高的气气冲霄汉，最爱对月吟咏的骚客无牛喘月。He can by train. 最爱工作的人废寝忘食，最爱面子的人两全其美。他乘火车来。最爱学习的人如饥似渴，最安静的地方万籁俱寂。108。最安静的时候不声不响，最肮脏的财产不义之财。He is ill in bed. 最昂贵的稿费一字千金，最宝贵的话金玉良言。他卧病在床。最宝贵的时间一刻千金，最悲惨的世界惨不忍睹。109。最本分的人安分守己，最不安的饭局一篑十起。He lacks courage. 最不动脑筋的部落群龙无首，最不花钱的白痴狼吞虎咽。他缺乏勇气。最残酷的心柴胡之心，最惨的结局一败涂地。110。最差的视力鼠目寸光，最差的证据不足为惧。How's everything? 最差劲的教学环境一副重修，最差劲的买卖不惜工本。一切还好吧。最长的棍子一柱擎天，最长的脚一步登天。111。最长的句子文不加点，最长的时间千秋万代。I have no choice. 最长的寿命万寿无疆，最大的跨步一步登天。我别无选择。最长的腿一步登天，最彻底的变化翻天覆的。112。最彻底的劳动斩草除根，最彻底的美容面目全非。I like ice cream.最成功的地方不败之的，最成功的生意一本万利。我喜欢吃冰淇淋。最成功的外科手术狗尾续貂，最成功的战斗一网打尽。113。最诚实的人心口如一，最错的追求南辕北辙。I love this game. 最大胆的构想与虎谋皮，最大的巴掌一手遮天。我钟爱这项运动。最大的被子铺天盖的，最大的本领开天辟的。114。最大的变化天翻的覆，最大的差别天壤之别。I'll try my best. 最大的抄袭不易一字，最大的地方无边无际。我尽力而为。最大的浮浮如东海，最大的功成移山填海。115。最大的谎言弥天大谎，最大的家四海为家。I'm on your side. 最大的叫声一鸣惊人，最大的进展一步登天。我全力支援你。最大的空间无边无际，最大的浪费穷奢极欲。116。最大的利润一本万利，最大的满足天遂人愿。Long time no see. 最大的冒险孤注一掷，最大的面积无边无际。好久不见。最大的磨难九死一生，最大的瀑布一落千丈。117。最大的瀑布一泻千里，最大的容量包罗万象。No pain, no gain. 最大的声响惊天动地，最大的誓言海枯石烂。不劳无获。最大的手一手遮天，最大的手术脱胎换骨。
118. 最大的兽万兽无疆，最大的兽心万兽无疆。Well, it depends. 最大的树叶一叶障，目不见泰山，最大的效益一本万利。哦，这得看情况。最大的幸运九死一生，最大的眼放眼世界。119。最大的意志愚公移山，最大的隐疾包罗万象。We're all for it. 最大的渔网一网打尽，最大的嘴气吞山河。我们全都同意。最短的季节一日三秋，最多的颜色万紫千红。120。最多私宅的拥有者狡兔三窟，最发财的商人一本万利。What a good deal. 最繁华的街道车水马龙，最繁忙的机场日理万机。真便宜。最繁忙的季节多是知秋，最反常的气候晴天霹雳。121。最费时的工程百年树人，最锋利的刀剑削铁如泥。What should I do? 最符合情理入情入理，最干净的地方一尘不染。我该怎么办？122。最干净的交情君子之交，最尴尬的场面理屈词穷。You asked for it. 最感无能的人六神无主，最高超的技术鬼斧神工。你自讨苦吃。最高的地方九霄云外，最高的稿费一字千金。123。最高的巨人顶天立地，最高的瀑布一落千丈。You have my word. 最高的人顶天立地，最高的兽兽比南山。我保证。最高点至高无上，最高明的医术起死回生。124。最高明的医术药到病除，最高明的指挥一呼百应。Believe it or not. 最高深的手艺点石成金，最公开的事情尽人皆知。信不信由你。最怪的动物虎头蛇尾，最怪的人三头六臂。125。最怪的声音南腔北调，最贵的话语一诺千金。Don't count on me. 最贵的字一字千金，最好当的先生一字之师。别指望我。最好的搬迁不次之迁，最好的记忆过目成诵。126。最好的剑术一箭双雕，最好的生意一本万利。Don't fall for it. 最好的司机驾轻就熟，最好的药方灵丹妙药。别上当。最黑的时候暗无天日，最红的星赤子之心。127。Don't let me down. 最后的结论盖棺定论，最华丽的地方琼楼玉宇。别让我失望。最坏的后代不孝子孙，最坏的结局不得善终。128。最坏的名声遗臭万年，最荒的地方不毛知的。Easy come easy go. 最荒凉的地方。来得容易，去得快。寸草不生，最会来世的人八面玲珑。129。最激烈的辩论。I beg your pardon. 唇枪舌剑，最急的是杀鸡取卵。请你原谅。最佳搭档狼狈为奸，最佳的配对才子佳人。130。最佳减肥法。I beg your pardon. 画饼充饥，最尖的针无孔不入。请您再说一遍，我没有听清楚。最坚固的建筑铜墙铁壁，最坚韧的头发一发千钧。131。最艰难的争辩理屈词穷，最洁净的地方一尘不染。I'll be back soon. 最紧张的阶段一触即发，最精彩的表演有声有色。我马上回来。
最精彩的魔术虎头蛇尾，最精明的扒手凿壁偷光。132。最精明的投资一本万利，最具命大的人九死一生。I'll check it out。最具虔诚的人，我去查查看。五体投的最绝望的前途，山穷水尽。133。最困难的生意。It is a long story。惨谈经营最牢固的城墙，铜墙铁壁。说来话长。最离奇的想法，异想天开，最厉害的贼偷梁换柱。134。最厉害的举重运动员拔山举顶，最厉害的贼偷梁换柱。It is someday today。最厉害的贼偷天换日，最吝啬的人一毛不拔。今天是星期天。最没吃的地方。135。不时之地最没价值的东西，分文不值。Just wait and see。最没见识的人。等着瞧。井底之蛙最美丽的情话，甜言蜜语。136。最美妙的梦一枕黄粱，最秘密的行动神出鬼没。Make up your mind。最难的捷径。做个决定吧。终难捷径，最难的话一言难尽。137。最难听的歌曲，陈词滥调，最难行的礼，五体投的。That's all I need。最难治的病，不治之症，最难做的菜，众口难调。我就要这些。最难做的饭。138。无米之炊，最能击中的要害，一针见血。The view is great。最能可靠的人万无一失，最怕事的人胆小如鼠。景色多么漂亮。最漂亮的帽子冠冕堂皇，最平的土地寸草不生。139。最奇怪的动物虎头蛇尾，最奇异的动物狼心狗肺。The wolf has ears。最强壮的身体钢筋铁骨，最巧妙的贼偷梁换柱。隔墙有耳。最亲密的伙伴一丘之貉，最韧的头发千钧一发。140。最傻的嫌犯自投罗网，最深的呼吸气吞山河。There comes a bus。最深的缘分不解之缘，最神秘的行动神出鬼没。汽车来了。最神奇的魔术海市蜃楼，最省事的厨师画饼充饥。141。最守秘密的人守口如瓶，最受关注的难产老蚌生珠。What day is today? 最突然的变化一反常态，最徒劳的工程精卫填海。今天星期几？最危险的插屎与虎谋皮，最危险的游戏铤而走险。142。最危险的游戏玩火自焚，最无用的做法捕风捉影。What do you think? 最无作为的人一事无成，最惜时的人争分夺秒。你怎么认为？143。最稀罕的东西凤毛麟角，最喜欢说别人好话，逢人说相。Who told you that? 最狭隘的见解一孔之见，最先进的做饭无米之炊。谁告诉你的？最险的时候千钧一发，最险恶的地方龙潭虎穴。144。最香的饭菜回味无穷，最小的油桶难以置信。Who's kicking off? 最小的针无孔不入，最新的时装表演目喉而冠。现在是谁在开球？最悬殊的地方天渊之别，最遥远的地方天涯海角。145。最易上火的人七窍生烟，最勇敢的人万死不辞。Yes, I suppose so.
最勇敢的行为螳臂当车最有营养的化石言而肥。是的，我也这么认为。最有本事的人一夫当关，万夫莫开最有分量的话一毛不拔。146。最有福的人福星高照，最有际遇的人千载一时。You can't miss it， 你一定能找到的。最有价值的话一诺千金，最有价值的笑一笑千金。147。最有情义的人一心一意，最有权威的决策一锤定音。Any messages for me？最有头脑的人三心二意，最有效的鸡粉粉一劝百。有我的留言吗？最有效的鸡粉粉一劝百，最有效率的动作一挥而就。148。最有效率的劳动一劳永逸，最有幸福的人十全十美。Don't be so modest。最有学问的人博古通今，最有学问的人无所不知。别谦虚了。最有毅力的人锲而不舍，最有用的木材栋梁之材。149。最有预见的人未卜先知，最远的地方天涯海角。Don't give me that。最远的分离天壤之别，最远的邻居天涯比邻。少来这套。最珍贵的东西凤毛麟角，最珍贵的时光一刻千金。150。最正直的人正人君子，最值钱的话一诺千金。He is a smart boy。最忠诚的语言金玉良言，最重的话一言九鼎。他是个小机灵鬼。最重的头发千钧一发，最重的头发一发千钧。151。最壮观的赛马运动万马奔腾，最准的话一言为定。He is just a child。长按二维码三秒，选择识别图中二维码加关注。他只是个孩子。小说云书城。152。长按二维码识别关注。 I can't follow you。 海量小说阅读平台，点击触达最新热门小说推荐，经典好书从不错过，页面简洁令人舒适阅读，就在小说云书城。我不懂你说的。点我分享到 Facebook 相关文章。153。中国全部的成语都在这里，给孩子留着吧。2017年1月24日。 I felt sort of you。 图文整理自微信公众号中国教育在线， ID CGJYCX1。 数字成语一唱一和，一呼百应，一干二净，一举两得，一落千丈，一模一样，一曝十寒，一心一意，一败涂地，一本正经，一臂之力，一尘不染，一见如故，一箭双雕，一脉相承，一目了然，一窍不通，一视同仁，一泻千里，一草一木，一尘不变，一帆。我感觉有点不适。小学生一横线六年级全部的成语，太全了。保存好，太有用了。2017年1月19日。154。阅读本文前，请您先点击右上角的蓝色字体青铜在线，再点击关注，这样您就可以继续免费收到文章了。每天都有分享。I have a good idea。了解这些语文能力一下提升 80%。为了孩子赶紧存下吧。太有用了。2016年12月31日。我有一个好主意。一，数字成语一唱一和，一呼百应，一干二净，一举两得，一落千丈，一模一样，一抱十寒，一心一意，一败涂地，一本正经，一臂之力，一尘不染，
一见如故，一箭双雕，一脉相承，一目了然，一窍不通，一视同仁，一泻千里，一草一木，一成不变，一帆风顺，一鼓作气，一哄而散，一如既往，一丝不苟，一言难尽。155。中国全部的成语都在，为孩子留着吧。2017年10月18日。It is growing cool. 一、数字成语一唱一和，一呼百应，一干二净，一举两得，一落千丈，一模一样，一抱十寒，一心一意，一败涂地，一本正经，一臂之力，一尘不染，一见如故，一箭双雕，一脉相承，一目了然，一窍不通，一视同仁，一泻千里，一草一木，一成不变，一帆风顺，一鼓作气，一哄而散，一如既往，一丝不苟，一言难尽。天气渐渐凉爽起来，演讲素材成语大全，文化人都收藏了。2017年11月28日。156。一、数字成语一唱一和，一呼百应，一干二净，一举两得，一落千丈，一模一样，一抱十寒，一心一意，一败涂地，一本正经，一臂之力，一尘不染，一见如故，一箭双雕，一脉相承，一目了然，一窍不通，一视同仁，一泻千里，一草一木，一成不变，一帆风顺，一鼓作气，一哄而散，一如既往，一丝不苟，一言难。It seems all right. 中国全部的成语都在。2017年10月16日。看来这没问题。一、数字成语一唱一和，一呼百应，一干二净，一举两得，一落千丈，一模一样，一抱十寒，一心一意，一败涂地，一本正经，一臂之力，一尘不染，一见如故，一箭双雕，一脉相承，一目了然，一窍不通，一视同仁，一泻千里，一草一木，一成不变，一帆风顺，一鼓作气，一哄而散，一如既往，一丝不苟。一、157。史上最精简的成语词典，囊括中华全部成语。这简直太实用了。2017年9月14日。It's going too far. 一、数字成语一唱一和，一呼百应，一干二净，一举两得，一落千丈，一模一样，一抱十寒，一心一意，一败涂地，一本正经，一臂之力，一尘不染，一见如故，一箭双雕，一脉相承，一目了然，一窍不通，一视同仁，一泻千里，一草一木，一成不变，一帆风顺，一鼓作气，一哄而散，一如既往，一丝不苟，一言难尽。太离谱了。中华全部的成语都在，太全了。留给孩子用。2017年9月19日。158。一、数字成语一唱一和，一呼百应，一干二净，一举两得，一落千丈，一模一样，一曝十寒，一心一意，一败涂地，一本正经，一臂之力，一尘不染，一见如故，一箭双雕，一脉相承，一目了然，一窍不通，一视同仁，一泻千里，一草一木，一成不变，一帆风顺，一鼓作气，一哄而散，一如既往，一丝不苟，一言难尽。 May I use your pen? 中国全部的成语都在这，挺实用的，替孩子收藏吧。2015年1月29日。我可以用你的笔吗？中国全部的成语都在这，挺实用的，替孩子收藏吧。159。分类最全的成语大全，再也用担心成语接龙了。2017年6月26日。She had a bad cold. 成语，
被视为中华文化的重要表现形式之一，在文言文中被广泛使用，在白话文书写或者日常绘画中仍然被大量使用。在这里，我们按分类收录了最全的常用成语。亲们，赶快收藏吧。他患了重感冒。https://news/5oxm2k.html 找不到想看的，搜寻看看。版权所有2024/服务条款/DMCA/联络我们。160https://close.cc/news/5oxm2k.html That's a good idea. 这个主意真不错。161 The answer is zero. 白忙了。162 What does she like? 她喜欢什么？163As soon as possible. 越快越好。164 He can hardly speak. 他几乎说不出话来。165 He always talks big. 他总是吹牛。166 He won an election. 他在选举中获胜。167I am a football fan. 我是个足球迷。168 If only I could fly. 要是我能飞就好了。169 I'll be right there. 我马上就到。170 I'll see you at 6. 我六点钟见你。171 Is it true or false?这是对的还是错的？172 Just read it for me. 就读给我听好了。173 Knowledge is power. 知识就是力量。174 Move out of my way. 让开。175 Time is running out. 没时间了。176 We are good friends. 我们是好朋友。177 What's your trouble? 你哪儿不舒服？178 You did fairly well. 你干得相当不错。179 Clothes make the man. 人要衣装。180Did you miss the bus? 你错过公共汽车了。181 Don't lose your head. 不要惊慌失措。182 He can't take a joke. 他开不得玩笑。183 He owes my uncle 100美元，他欠我叔叔100美元。184How are things going? 事情进展得怎样？185 How are you recently? 最近怎么样？186 I know all about it. 我知道有关他的一切。187 It really takes time. 这样太耽误时间了。188 It's against the law.这是违法的。189 Love me, love my dog. 谚语，爱屋及乌。190 My mouth is watering. 我要流口水了。191 Speak louder, please. 说话请大声点儿。192 This boy has no job.这个男孩没有工作。193 This house is my own. 这所房子是我自己的。No pain, no gain. 194 What happened to you? 你怎么了？
195. You are just in time. 你来的正是时候。196. You need to work out. 你需要去运动锻炼一下。197. Your hand feels cold. 你的手摸起来很冷。198. Don't be so childish. 别这么孩子气。199. Don't trust the chance. 不要碰运气。200. Fasten your seat belt. 系好你的安全带。Top. 初级生活英语201-300句。201. He has a large income. 他有很高的收入。202. He looks very healthy. 他看来很健康。203. He paused for a reply. 他停下来等着回答。204. He repaired his house. 他修理了他的房子。205. He suggested a picnic. 他建议搞一次野餐。206. Here's a gift for you. 这里有个礼物送给你。207. How much does it cost? 多少钱？208. I caught the last bus. 我赶上了最后一班车。209. I could hardly speak. 我简直说不出话来。210. I'll have to try that. 我得试试这么做。211. I'm very proud of you. 我为你感到非常骄傲。212. It doesn't make sense. 这没有意义，不合常理。213. Make yourself at home. 请不要拘礼。214. My car needs washing. 我的车需要洗一洗。215. None of your business. 与你无关。216. Not a sound was heard. 一点声音也没有。217. That's always the case. 习以为常了。218. The road divides here. 这条路在这里分叉。219. Those are watermelons. 那些是西瓜。220. What a nice day it is. 今天天气真好。221. What's wrong with you? 你哪不对劲。222. You are a chicken. 你是个胆小鬼。223. A lovely day, isn't it? 好天气，是吗？224. He is collecting money. 他在筹集资金。225. He was born in New York. 他出生在纽约。226. He was not a bit tired. 他一点也不累。227. I will be more careful. 我会小心一些的。228. I will never forget it. 我会记着的。229. It is just what I need. 这正是我所需要的。230. It rather surprised me. 那事使我颇感惊讶。231. Just around the corner. 就在附近。232. Just for entertainment. 只是为了消遣一下。233. Let bygones be bygones. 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234. Mother doesn't make up. 妈妈不化妆。235. Oh, you are kidding me.
哦，你别拿我开玩笑了。236 She has been to school. 她上学去了。237 Skating is interesting. 滑冰很有趣。238 Supper is ready at 6. 晚餐6点钟就好了。239 That's a terrific idea. 真是好主意。240 What horrible weather. 这鬼天气。241 Which would you prefer? 你要选哪个？242 Does she like ice cream? 她喜欢吃冰淇淋吗？243 First come first served. 先到先得。244 Great minds think alike. 英雄所见略同。245 He has a sense of humor. 他有幽默感。246 He is acting an old man. 他正扮演一个老人。247 He is looking for a job. 他正在找工作。248 He doesn't care about me. 他并不在乎我。249 I develop films myself. 我自己冲洗照片。250 I felt no regret for it. 对这件事我不觉得后悔。251 I get up at 6 o'clock. 我6点起床。252 I meet the boss himself. 我见到了老板本人。253 I owe you for my dinner. 我欠你晚餐的钱。254 I really enjoyed myself. 我玩得很开心。255 I'm fed up with my work. 我对工作烦死了。256 It's no use complaining. 发牢骚没什么用。257 She's under the weather. 她心情不好。258 The child sobbed sadly. 小孩伤心地抽泣着。Make yourself at home. 259 The rumor had no basis. 那谣言没有根据。260 They praised him highly. 他们大大地表扬了他。261 Winter is a cold season. 冬天是一个寒冷的季节。262 You can call me anytime. 你可以随时打电话给我。263 divided by 3 equals 5。15除以3等于5。264 All for one, one for all. 我为人人，人人为我。265 East, west, home is best. 金窝，银窝，不如自己的草窝。266 He grasped both my hands. 他紧握住我的双手。267 He is physically mature. 他身体已发育成熟。268 I am so sorry about this. 对此我非常抱歉，遗憾。269 I can't afford a new car. 我买不起一部新车。270 I do want to see him now. 我现在确实很想去见他。271 I have the right to know. 我有权知道。272 I heard someone laughing. 我听见有人在笑。273 I suppose you dance much. 我想你常常跳舞吧。
274. I walked across the park. 我穿过了公园。275. I'll just play it by ear. 我到时随机应变。276. I'm not sure I can do it. 恐怕这事我干不了。277. I'm not used to drinking. 我不习惯喝酒。278. Is the cut still sore? 伤口还在痛吗？279. It's too good to be true. 好的难以置信。280. Jean is a blue-eyed girl. 真是个蓝眼睛的女孩。281. Let's not waste our time. 咱们别浪费时间了。282. May I ask some questions? 我可以问几个问题吗？283. Money is not everything. 金钱不是一切。284. Neither of the men spoke. 两个人都没说过话。285. Stop making such a noise. 别吵了。286. That makes no difference. 没什么区别。287. The price is reasonable. 价格还算合理。288. They crowned him king. 他们拥立他为国王。289. They are in red and white. 他们穿着红白相间的衣服。290. We all desire happiness. 我们都想要幸福。291. We just caught the plane. 我们刚好赶上了飞机。292. What shall we do tonight? 我们今天晚上去干点儿什么呢？293. What's your goal in life? 你的人生目标是什么？294. When was the house built? 这幢房子是什么时候建造的？295. Why did you stay at home? 为什么待在家里？296. Would you like some help? 今天真漂亮。297. You mustn't aim too high. 你不可好高骛远。298. You're really killing me. 真是笑死我了。299. You've got a point there. 你说的挺有道理的。300. Being criticized is awful. 被人批评真是痛苦。Top. 终极生活英语301-400句。301. Did you enter the contest? 你参加比赛了吗？302. Do you accept credit cards? 你们收信用卡吗？303. Don't cry over spilled milk. 不要做无意的后悔。304. Don't let chances pass by. 不要让机遇从我们身边溜走。305. He owned himself defeated. 他承认自己失败了。306. He seems a little nervous. 他显得有点紧张。307. He strolls about the town. 他在镇上四处溜达。308. Her tooth ached all night. 她牙疼了一整夜。309. How about a drink tonight? 今晚喝一杯怎样？310. I can do nothing but that. 我只会做那件事。311. I get hold of you at last. 我终于找到你了。312. I have a surprise for you.
我有一个意想不到的东西给你看。313 I like all kinds of fruit. 我喜欢各种各样的水果。314 I saw it with my own eyes. 我亲眼所见。315 I will arrange everything. 我会安排一切的。316 I wish I knew my neighbor. 我很想认识我的邻居。317 I would like to check out. 我想结账。318 It has become much cooler. 天气变得凉爽多了。319 It's time you went to bed. 你早就该睡觉了。It is time for bed. 320 No spitting on the street. 禁止在大街上吐痰。321 She was totally exhausted. She was beat. 她累垮了。322 Show your tickets, please. 请出示你的票。323 Thank you for your advice. 谢谢你的建议。324 That's the latest fashion. 这是最流行的款式。325 The train arrived on time. 火车准时到达。326 There go the house lights. 剧院的灯光灭了。327 They are paid by the hour. 他们按时取酬。328 Things are getting better. 情况正在好转。329 Wake me up at 5:30. 请在5:30叫醒我。330 We are all busy with work. 我们都忙于工作。331 Where do you want to meet? 你想在哪儿见面？332 You can get what you want. 你能得到你想要的。333 A barking dog doesn't bite. 吠犬不咬人。334 Are you free this Saturday? 你这个星期六有空吗？335 Be careful not to fall ill.注意不要生病了。336 Being a mother is not easy. 做一个母亲是不容易的。337 Bravery is the soul of wit. 简洁是智慧的精华。338 Cancer is a deadly disease. 癌症是一种致命的疾病。339Did you fight with others? 你又和别人打架了吗？340 Don't dream away your time. 不要虚度光阴。341 Don't keep me waiting long. 不要让我等得太久。342 He has a remarkable memory. 他有惊人的记忆力。343 He has completed the task. 他完成了这个任务。344 He has quite a few friends. 他有不少的朋友。345 He is capable of any crime. 他什么样的坏事都能干得出来。346He walks with a quick pace. 他快步走路。347 He was not a little tired. 他很累。348 His looks are always funny. 他的样子总是滑稽可笑。349 How about going to a movie? 去看场电影怎么样？350
I think I've caught a cold. 我想我得了感冒。351. I was taking care of Sally. 我在照顾莎莉。352. I wish I lived in New York. 我希望住在纽约。353. I'm very glad to hear that. 很高兴听你这样说。354. I'm your lucky fellow then. 我就是你的幸运舞伴啦。355. It's none of your business. 这不关你的事儿。356. No littering on the campus. 在校园内不准乱丢废物。357. She is a good looking girl. 她是一个漂亮女孩。358. She mended the broken doll. 她修补了破了的洋娃娃。359. So I just take what I want. 那么我只拿我所需要的东西。360. Spring is a pretty season. 春天是一个好季节。361. The figure seems all right. 树木看起来是对的。362. The stars are too far away. 星星太遥远了。363. The whole world knows that. 全世界都知道。364. Tomorrow will be a holiday. 明天放假。365. We walk on the garden path. 我们走在花园小径上。366. What you need is just rest. 你需要的就是休息。367. What are your favorite steps? 你最喜欢跳什么舞？368. You'd better let her alone. 你们最好是让她一个人待会儿。369. A lost chance never returns. 错过的机会永不再来。370. Don't let this get you down. 不要为此灰心丧气。371. He shot the lion with a gun. 他用枪把狮子打死了。372. I don't think you are right. 我认为你是不对的。373. I have never seen the movie. 我从未看过那部电影。374. I haven't seen you for ages. 我好久没见到你了。375. I was alone, but not lonely. 我独自一人，但并不觉得寂寞。376. I went there 3 days ago. 我三天前去过那儿。377. It's a friendly competition. 这是一场友谊赛。378. It's very thoughtful of you. 你想得真周到。379. May I speak to Laura, please? 我能和劳拉说话吗？380. Mr. Wang is fixing his bike. 王先生在修他的自行车。381. My brother is seeking a job. 我弟弟正在找工作。382. Nancy will retire next year. 南希明年就退休了。383. Neither you nor he is wrong. 你没错，他也没错。384. Opportunity knocks but once. 机不可失，时不再来。385. She dressed herself hastily. 她匆忙穿上衣服。386. She hired a car by the hour.
他租了一辆按终点计费的汽车。387 Someone is ringing the bell. 有人在按门铃。388 The Smiths are my neighbors. 史密斯一家是我的邻居。389 These shoes don't fit right. 这双鞋不太合适。390 This is only the first half. 这才是上半场呢。391 This pen doesn't write well. 这钢笔不好写。392 Would you like a cup of tea? 你想喝杯茶吗？393 You really look sharp today. 你今天真漂亮。394 Another cat came to my house. 又有一只猫来到我家了。395 Check your answers with mine. 把你的答案跟我的核对一下。396 Don't keep the truth from me. 别瞒着我事实真相。397 Everything has its beginning. 凡事都有开端。398 He came to the point at once. 他一下子就说到了点子上。399 He fell behind with his work. 他工作落后了。400 He is the happiest man alive. 他是世界上最快乐的人。Top 终极生活英语401-500句。401 He neither smokes nor drinks. 他既不抽烟也不喝酒。402 He ran his horse up the hill. 他策马跑上小山。403 He reminds me of his brother. 他使我想起了他的弟弟。404 He was efficient in his work. 他工作效率高。405 He will do anything but work. 只要不是干活，他干什么都行。406 His father runs a restaurant. 他的父亲经营一家餐馆。407 I have something to tell you. 我有事要告诉你。408 I smelled a smell of cooking. 我闻到了烧菜做饭的味道。409 I want to see the film again. 我真想再看一遍。410 I've got too much work to do. 我要做的工作太多了。411 Let's go for a walk, shall we? 咱们出去走走，好吗？412 Please let me check the bill. 请让我核对一下账单。413 Plenty of sleep is healthful. 充足的睡眠有益于健康。414 The sun comes up in the east. 太阳从东方升起。415 This is because we feel pain. 这是因为我们能感到疼痛。416 What do you desire me to do? 你想要我做什么？417 What you said was quite true. 你所说的完全符合事实。418 You can either stay or leave. 你可以留下或者离开。419 Your life is your own affair. 你的生活是你自己的事。420 All that glitters is not gold. 金玉其外未必皆善，不可仅以貌取人。421 Are you going to have a party? 你要举行聚会吗？422
Aren't you concerned about it? 难道你不担心吗？423 Don't forget to keep in touch. 别忘了保持联系。424 He broke his words once again. 他又一次违背了诺言。425 He is in his everyday clothes. 他穿着平常的衣服。426 He is taller than I by a head. 他比我高一头。427 He led them down the mountain. 他带他们下山。428 He was trained to be a lawyer. 他被培养成一名律师。Don't forget to keep in touch. 429 I am afraid that I'll have to go. 我要走了。430 I don't have any cash with me. 我身上没带现金。431 I have been putting on weight. 我开始发胖了。432 I have just finished the book. 我刚刚读完这本书。433 I was late for work yesterday. 我昨天上班迟到了。434 It appears to be a true story. 这故事似乎是真的。435 I've got to start working out. 我必须开始做健身运动了。436 Japan is to the east of China. 日本在中国的东部。437 John asked Grace to marry him. 约翰向格雷斯求婚。438 My watch is faster than yours. 我的表比你的表快。439 New China was founded in L949. 1949年新中国成立。440 Thanks for your compliment. 多谢你的夸奖。441 They charged the fault on him. 他们把过失归咎于他。442 This car is in good condition. 这车性能很好。443 This work itself is very easy. 这件工作本身很容易。444 Truth is the daughter of time. 时间见真理。445 We look forward to your visit. 期待您的光临。446 What do you think of this one? 您觉得这个怎么样子？447 What's the weather like today? 今天天气怎么样？448 A red tie will match that suit. 红领带能搭配那件衣服。449 A wet road is usually slippery. 潮湿的路往往是滑的。450 Example is better than precept. 身教胜于言传。451 Go right back to the beginning. 直接回到起始位置。452 He does everything without aim. 他做事都漫无目标。453 He is respectful to his elders. 他对长辈很恭敬。454 He knows English better than I. 他比我懂英语。455 He resolved to give up smoking. 他决心戒烟。456 His talk covered many subjects. 他的报告涉及很多课题。457 I fear that he drinks too much. 我担心他喝的酒太多了。458
I have my hair cut every month. 我每个月都理发。459. I want to have a part-time job. 我想有一份兼职工作。460. I'm sorry to have bothered you. 对不起，打扰你了。461. It is not so easy as you think. 这事没有你想象的那么简单。462. Keep your temper under control. 不要发脾气。463. Lying and stealing are immoral. 说谎和偷窃都是不道德的。464. My efforts resulted in nothing. 我的努力毫无结果。465. My false teeth are stuck to it. 我的假牙还在上边呢。466. She is a composer for the harp. 她是为写竖琴曲的作曲家。467. Take me to the airport, please. 请送我去机场。468. Talking with you is a pleasure. 和你谈话很愉快。469. The eggs are sold by the dozen. 鸡蛋按打卖。470. The price just covers the cost. 这个价格正好抵消成本。471. The sweater is of good quality. 这件毛衣质地很好。472. The teacher got a little angry. 老师有点生气了。473. Think carefully before you act. 三思而后行。474. Walt invented the steam engine. 瓦特发明了蒸汽机。475. We are divided in our opinions. 我们意见分歧。476. Whatever I said, he disagreed. 不论我说什么他都不同意。477. Whoever comes will be welcomed. 来的人我们都欢迎。478. You look as if you didn't care. 你看上去好像满不在乎。479. You should look at it yourself. 你应该亲自看看它。480. Draw your chair up to the table. 把你的椅子拉到桌子旁边来。481. He covered himself with a quilt. 他给自己盖上一条被。482. He found my lecture interesting. 他觉得我讲课有趣。483. He had a good many friends here. 他在这儿有很多朋友。484. He is only about 5 feet high. 他大概只有5英尺高。485. Her family are all music lovers. 他全家人都是音乐爱好者。486. I am busy. How is your business? 我很忙。你的生意做得怎样？487. I don't think much of the movie. 我认为那电影不怎么样。488. I feel like eating an ice cream. 我想吃一个冰淇淋。489. I found him seated on the bench. 我发现他在椅子上坐着。490. I gave much time to the old car. 我在这辆破车上花了不少时间。491. I lost the door key about here. 我在这附近掉了门钥匙。492. I'm not guessing, I really know.
我不是在猜想，我真的知道。493 It's time to tell her the truth. 是该告诉她真相的时候了。494 Let's watch TV with a candle on. 咱们点上蜡烛看电视吧。495 Most games cost about that much. 大部分游戏差不多都是这个价钱。496 My parents want me to go abroad. 我父母想让我出国。497 She has been collecting stamps. 她一直收集邮票。498 There are many stars in the sky. 天上有很多星星。499 We get to London this afternoon. 我们是今天下午到达伦敦的。500 What about having a pizza first? 先吃点披萨怎么样？ Top